还有千万不能影响个人名誉。没事，自己人。没来，坐。一会儿我找你。没事啊。没事，我们俩沟通了一下。你沟通了一下，我刚才几点到？几点到？明天大约几点？明天他应该是上午出发嘛。当时是这样的，下午到是吧？他的详细情况我要跟那个南站的系统来。